有一个画画耶，哇，还有那个是什么餐具啊？还有一个这个餐具，对啊。一，来，我跟你说，来，你这个先按下，你那个拔起来哈，这个拔起来了，从它的，哇，怎么这样？这个怎么这样啊？这个是这样拔起来，然后要怎么用呢？然后从它的屁股这里塞进去，哇。对吧？又跑出来了。来猫家。对。你怎么都拔蜡笔？爸爸帮你修理。不是拔那里，你怎么那么厉害啊？确认一下，今天只有一个小朋友吗？对。那今天是一位大人，一位小朋友。对。哎。这个很难拔哎、欸。你要什么颜色？我要这个颜色。好。这边这么热闹，好，我帮你换吗？来，不是这样，因为它很紧，所以爸爸帮你换。哦，这个真是很烂的笔啊。给你这样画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笔很烂呐、啊，这个笔都卡住了。好好好好，这么多的笔，嗯。我要用黑色。要用什么来画？嗯，这么多颜色的画。这个是有沙西米嘞，认吃了。哇，好，比这咖啡店至少要2个小时吧。